怎么去跟你的 in-law， 就是你的家长，就是你自己的家长，以及我这边的家长，以及我这边的家长，怎么样去跟他们相处，其实也是一个挺大的挑战的。因为一旦说双方可能想要进入这种婚姻啊，更多的可能就涉及到两个家庭之间的一种偶尔见面，哪怕你不是真的住在一起，你可能也总是要见面，以及有很多这种细节，包括可能将来生孩子的时候，有很多人觉得我们工作的时候没有时间照顾小孩，是不是就要让老人长辈来带？其实这一些很多就会涉及到一些家长的参与吧。然后有一句话也是在群里有看有一个朋友说的，婚姻不幸福，一半原因是因为伴侣，另外一半因为来自于岳父岳母或者丈母娘。其实这是开玩笑，但是我觉得这确实也听说过，比如说像电视剧有非常多那种曾经几年前暴露年龄了，曾经几年前有一部电视剧叫什么双面胶还是什么的，婆婆跟儿媳和婆婆跟儿子之间的关系其实处理的就是非常的复杂，非常的微妙，使得整个家内耗非常严重，最后当然这个感情就破裂了。就是我跟露露当时处理一个方式啊，就是每一家，就是说我们每个人在一起，也意味着两个家庭在一起。那两个家庭呢，毕竟是需要有更熟悉的一个人，比如说我更熟悉我的家庭，他们的说一些话的初衷是什么意思，这个时候呢，我就会作为代理人，那你作为你那边的一个 proxy， 就像上网的代理一样。那代理呢，就是那上网代理你就知道，你有请求的一个包，他会发给这个代理人，代理人呢发给服务器，收到回应以后还是通过这个代理人。也就是说呢，特别是在于矛盾和冲突上，我们就会避免让比如说你的你家的长辈直接跟我去来过多的在建立信任和了解之前啊，就是不会直接的去进行这种对话或者让冲突升级。那同样的，我也会作为代理人去隔离开你跟我的家庭，因为这前面需要可能5到10年的磨合，逐渐的，比如说后来我跟你妈建立了很好的信任，我们就可以非常好的1对1像朋友一样聊天，对吧？所以这是一个代理人的方式。对，其实我觉得一开始我们是有一个循序渐进的过程，就是刚一开始呢，我们可能双方一起见面，然后我记得当时是在上海一起玩了一天，然后后来发现呢，双方的家人等于当时是6个人在一起，可以挺彬彬有礼的，然后好像还能够性格互补，能够玩到一起的感觉，所以后来就逐渐的加长了这种能一起玩。我们有段时间其实就是我们并没有回国，在自己的家乡待着，而是我们把这些家长们邀请去了其他的这个，比如我们一起飞到了这个北欧去坐游轮，或者是我们一起去的这个泰国，然后一起去不同的国家一起玩这样子。但是这都是要慢慢加长的，而且中间其实是会随时变化的，这个变化是要监控的，因为比如说有了孩子之后，其实每一个人的心态或者是这个期待有一些不一样，然后大家在一起这个关系又微妙，所以我觉得呢，就是还是要适当的保持距离，就是其实就很像西方社会的一种我们常见的一种方式啊，就是你的家长其实和你自己是相对独立的个体，每个人有自己的生活，我们并不是要永远的要跟爸爸妈妈在一块生活，其实就我觉得是要相对保持独立的，就每一个人，这也是长辈们想要希望长辈们有的一个观念，就是其实孩子长大以后，或者甚至孩子没长大的时候，你其实是控制不住的，孩子并不是家长的所有物，尤其是当孩子都已经成为成年人了，这时候就不需要再去劳心劳力的想要监控，你的对象怎么样，你们2个人生活怎么样，孩子能不能生，你是不是一定没办法带孩子，已经没有关系了，就其实不需要了，要放手，然后要尊重。其实我妈原来我录了一段视频，就是隔代养育，然后很多看视频的朋友们都说这个姥姥说的非常好，这其实就是一种尊重，你要相信你的孩子，相信这个关系。所以我们如果能够在跟这个长辈相处，2个人进入了婚姻，然后涉及到了双方背后的长辈的时候，其实大家都有一个词，就是尊重。我们也要尊重长辈们，长辈们也应该尊重我们。但是我看一个群里的朋友问啊，如果你没有找到那个会尊重的人怎么办？没有找到一个会尊重的长辈怎么办？比如说长辈还是控制欲很强，怎么办？所以就说出来了嘛，你是可以向其他人任何方向兼容啊。就为什么我不想说是下呢？其实没有好坏之分，因为每一个人都是不同的。当你真的能够去欣赏不同，拥抱不同，而不仅仅是说接受和忍受，就是我们应该 embrace difference，celebrate difference。因为
有不同，有 diversity， 就不同的想法，它其实就有价值，就存在于地球上就是有价值的，而不仅仅从宇宙大爆炸开始，地球作为宇宙的一部分，经过了上亿年的演绎，对于我们地球上，比如说后面看到的这棵树来说，他不认为什么是好的，也不认为什么是坏的，他既不认为有钱是好的，没钱是不好的，也不认为什么样的言行就是好的，什么就是坏的。其实大自然不认为什么是好与坏，好与坏都是我们作为一种生活在地球上的生物，在我们的文化里强行附加了好与坏。所以当我们真的从大自然的角度去看到，去拥抱所有的事情，此时此刻就是最美好的，你都是可以不用忍受，而是可以欣赏它，这是一种很美的态度。我觉得我们有一个小经验可以分享，就是呢，其实要给足，首先给足空间距离感，第二就是给足时间。就其实说实话，我们跟长辈之间也会有中间的起伏和一些不太愉快的经历。这时候怎么办呢？其实一个是说大家能够尽量的去沟通，尽量的去以尊重的方式去理解对方。后来实在不行了，就交给时间，交给空间，大家分开，大家在各自的这个生活圈里继续享受自己的生活，然后呢，可能过了一个半年、1年啊，大家的这个理解力更就是心情更平和了，然后更能理解了，也在这个过程中用一种就是成长的心态去看这件事情。然后我们其实也会经常跟就是长辈们一起沟通，然后这就是很重要的一点，就是因为我们不能期待长辈们完全知道我们的想法，我们需要花时间。其实这是跟孩子相处或者跟伴侣相处是一样的，沟通表述，你需要正面的去跟他沟通，你要告诉他，你说一次也许没有用，你可能要长达几年的去说，但是这个过程中不要有情绪的发泄，因为这是事情急不得，这就是一个人的价值观，而我们的长辈其实是他们有自己的成长背景，我们也有自己的成长背景，你不能要求2代人是一个样子的想法，而这个想法怎么样可以趋同互相理解，必须要去互相沟通，要给足时间，给足空间，然后要正面沟通。对，就2个元素，沟通加时间。其实这个时间，我们就说时间是疗愈一切最好的良药。就像老子说的，要无为而治。它被翻译成nature does not hurry， 但是让所有的事情都完美。群里一个朋友就说分享了一本书，它叫《你当像鸟飞往你的山》，感兴趣的朋友可以读一读啊。它就形容呢，我们应该像小鸟一样飞离巢穴，然后去向你的目标的山去飞行，最终你会离开你成长的巢，你会离开你成长的山，就应该像鸟一样去飞吧。其实为什么介绍这本书呢？是因为我们发现身边有很多由于有原生家庭的种种原因，而影响了2个人的婚姻状态或者是感情状态。其实这都是一种潜移默化的状态的，因为有时候你的原生家庭所根植在你内心深处的东西还没有表现出来，而当进入了这个婚姻状态以后，尤其是可能家长的有时候偶尔参与到这个生活里的时候，这个原生家庭就会特别矛盾点会特别集中的爆发出来。而你刚刚说的那本书呢，其实也许是一个思考这个问题的新的一个角度。对，比如说那本书叫《亲密关系》，他就说到呢，在任何一种亲密关系，比如说夫妻关系里面，2个人的言行是来自于各自童年的经历，这一部分经历可能是不为对方所知的，甚至不为自己所知。举一个例子啊，比如说有一个小朋友，他小时候啊，因为比如说举个例子啊，有一小朋友，哎呀，他小时候啊画了一幅画，他自己觉得特别好看，然后呢，甚至还得了一个很不错的这95分的评价，拿回家兴高采烈的给爸妈看，爸妈就说，怎么才95分？班里有多少人得99分？你怎么没得？下次得100分？或者说，哎，不错，下次得100分，就是没有得到充分的认可。这个时候呢，孩子内心其实是失望，或者说是悲伤的，但是他没有选择，他只能够选择跟父母和好，只能够去妥协父母，但这颗种子就埋下了。然后呢，在婚姻生活中啊，比如说，哎，做了一顿饭，然后我做了一顿饭，你就评价了说这饭怎么这么咸呀，或者是这饭怎么做的有点调动了你的心理阴影，其实调动了我童年的阴影，因为又回到了家庭环境，因为我自己可能一个人上大学的时候，一个人工作的时候没有在家庭场景，这又回到了家庭场景中，然后所有的视觉和听觉把我儿时的这种
感受又激发了出来。这个时候啊，我就很不能接受了。我说我做饭怎么样，你还不感谢我？其实呢，你心里会想，你可能就是客观的评价了一下，为什么我反应这么大呢？这就体现了我内心的反应是来自于我的童年经历，而我的童年经历可能我自己都没有意识到来自于我的童年经历。同时呢，你也并不为你所知。同样呢，在育儿的时候也是这样，我们看到孩子做什么，同样的一幅画面，在父母不同的人眼中，我跟露露看到的画面会是完全不一样的，因为我们有不同的成长经历。刚刚说的呀，我觉得就是原生家庭等于是长辈们的影子带到了我们的这个关系里。刚刚一开始说的是可能长辈们真的亲身出现在我们的生活中，而为什么提原生家庭，也是因为是他们所影子带过来的，还是一个解决的一个点在于说要去沟通。首先你要去理解每个人的不同。就其实我们之间也出现过这个具体的例子，就是我可能会想不到为什么你的反应那么大，或者为什么敏感，为什么对某一种词有特别多的联想，但其实后来发现呢，其实都是有这长达多少年的童年的这种阴影联系起来的。所以呢，这就是大家在这个一起生活的时候，进入了这种感情比较稳定的时候，其实就还是要用一种互相了解、理解和欣赏的这种态度，保持着就是对方的这种你想要去了解他为什么不一样，想要去尊重他，然后这样子去倾听他想跟你说的原因是什么。那其实从我们每个人的自身的角度上来说，我们要先能够跟自己对话，我需要先知道我的感受跟我的童年的哪些经历链接起来，才能分享给你。这时候呢，就需要能够让自己的内心安静下来，并且呢，问自己，我有这些情绪，我为什么感受到这些情绪？用一个观察者的角度去看待自己的情绪。你看到了这个情绪，然后欢迎它来，并不抵制它，因为你越抵触的东西，越抵制的东西，它会越加强。那句话就说 ，Whatever you fight, you strengthen. Whatever you resist, it persists. 你越不想要的，它会越加强。所以说呢，去真的能够跟自己对话，跟自己去倾听自己内心的声音，接纳自己的情绪，然后问自己，欢迎这个情绪来了，我为什么会有这样的情绪啊？然后那我可能有这样的想法，再问自己为什么，连问3个为什么。我为什么会有这些想法？可能来自于一些经历。我为什么在意过去的这些经历？这时候呢，学会了自己倾听自己内心的声音以后，就可以把这段故事分享给你生活中的另一半，我就会讲给你听。这时候呢，你可能就会对我的过去的我们遇到之前我的生活有更多的了解和理解。是的，所以就是其实还是回到我们之前说，怎么找对象要认识自己，怎么样去解决这种长辈之间可能带来冲突，其实也是要认识自己，然后去在跟对方相处的过程中去表达，去正面沟通。对，那沟通也会有矛盾。对，其实就说到我们的第3个观察，就是呢，当你发生了争吵，这个观察可能会重复很多次出现，我们把它统称为一类，就是当争吵了怎么办，产生了矛盾怎么办。其实